这里有一个独轮车，好像是这种打气的轮胎呀、还有气啊，但是好像老化了一点。轮胎老化了是吧？最怕不是没气，还是走到半路没气。这是有个什么？鸡吗？对，是那个鸡蛋，能吃吗？肯定不能吃的，里面都不动了。好神奇啊！这里有个鸡蛋。这个轮胎已经老化的非常严重了，这几乎这一圈都要掉下来了。如果以后经常在家里的话，看一下镇上能不能换一个吧，像这种这么宽的那个裂缝。我们去镇上接洗衣机了，今天我坐车，杨师傅走路。好大的风啊！今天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么大的风。杨师傅的帽子已经被吹了好多次了。换一个轮胎。换好了，拿洗衣机去。杨师傅的帽子被吹下去了，这咋整啊？这从哪里下去？上街回去捡，走到那个前面去，从那里再过来。我在这里等着吧。捡到了，这帽子先不戴了。
小洗衣机。排水管子也接好了，插上电，我们就可以甩衣服啦。刚刚从我家接了一床大棉被过来，我妈说这个是去年新做的棉被，估计有10来斤。因为现在降温了嘛，晚上还是蛮冷的。今天正好有太阳晒一下。啊，烫死我了！这个本来是打包回来当昨天的晚饭的。昨天晚上没吃，变成今天中午的午饭了。吃完饭了，现在上去把那个水塔给它处理一下。怎么回事啊？下面潮汐板掉了还是怎么的？去看一下。没跳啊。保险也没跳。就没跳啊。停电了。不知道哎，灯也打不开，反正没跳。刚刚应该是跳了一下闸，现在又有电了。这个好坚固啊，特别的难打。这个头已经钻进去出不来了。杨师傅换了一个头，从这边打。我去。花了2个钟头，
用电锤和我们那个铁锤切饭工作，2个小时给它搞完了。现在就是把这些铲开一下，它有的这个地面还剩了一层砖，我就不去动它。像这种的话，免得把这个雨棚这个地面这里给它翘起来了，对吧？那就漏水就补不了了。它有的就一起给它倒掉了，那个就更好。现在把这些东西清理就可以了。搞完了，收工下去了。